我原住民名字叫猴谷。猴谷其实它是一个日语，洋装。为什么你的名字叫洋装？然后我妈妈说她想再生一个女的，以前医学没那么发达嘛，谁知道你是男是女，对不对？结果名字先取了，生下来是男的。这是认真的吗？真的，不用骗你。都不晓得大哥讲的是买假的，真的还是开玩笑的？真的啦。是不是觉得很奇怪？为什么我们会在海上访问呢？我刚刚有请社群帮我发了一个文章，发了那个现实动态，找人可不可以带我们进部落？他是花莲人，一直有在做文化推广的工作，但是他不是原住民，但是他的老师是原住民，所以是太鲁阁族。他说要带我们进他们的部落。尤丽姐早安。这么早开始喝饮料，这是早餐是不是？每个人早餐不尽相同啊，我的是黄色的，有的是那个咖啡色的。没错，这位就是台湾太鲁阁族语言发展协会的老师尤利莫娜。花莲县街访下集，哈哈台跟着尤利莫娜老师前进花莲县秀林乡，深入崇德村德吉利部落，化身一日太鲁阁族，一起了解族人的日常。太鲁阁族是第12个经行政院核定的台湾原住民族群，与泰雅族、赛德克族被认定拥有共同起源。赛德克族有3个方言群：斗党、德鲁古、德克达雅。德鲁古因为发展出自己的文化认同，于2004年正名为太鲁阁族。我爸那时候还在世的时候，他算是在都会区混得还不错的一个原住民。在那边混得还不错的话，到回来这边，怎样生活上会有？不习惯，有什么事情？时间观念啊，我们在都会区，我们不是说几点就是几点，他们的几点可能要缓冲时间，大概会是1-2个小时左右。难怪原定5点出海，我们现在还在这里。崇德村进入太鲁阁国家公园前的必经部落，早期为渔村，因此当地的钓鱼活动十分活络。主持人杰尼与盖瑞准备来趟钓鱼之旅，但面对第一次出海采访的他们，极度紧张。我原本今天来之前就想说就出海吧，但是我现在开始有点紧张了。我现在也有点，我就想说，我是不是有点太冲动了？他说他在旁边剪掉浮竿钓，我们不会掉到海里面。他说掉下去会浮起来。可是我们等一下出海后会放回去吗？对。他说不然我很容易掉下去呢。不会啊，不小心就掉下去了。我们这样为什么要做这个计划准备？因为待会会不会接下来的行程都没办法走？有可能变得很晕船这样。我们去看一下吧。好。嘿，1、2、3，好，健身的时候就用在这时候。身上对。叫猎物山，然后尖尖的那个上面那个是千里眼山，山上有部落啊。那我是那边出生的。你目前在台湾来讲没有电的，大概还是我们部落，然后路也没有，完全都是徒步上去，走路大概要2-3个小时才会到。真的假的？对，开车不能，没有路要走路。我们山上很多民宿啊，现在。有人就去。开玩笑，台湾很多怪人，好不好？不晓得。上一集我们聊到的花莲同才用语，船长也有很多。你听过矮沙吗？伊嘞。伊嘞，这样我们是牛奶啦。牛奶？牛奶嘞，我们是这样等一下，是真的还是假的？我都真的啦，妈的嘞，这样你们有听过阿固吗？听说就是，对，很痛。大哥，你脚被打到还是怎样的？被鱼钩勾到，你会讲什么？阿哥，还是你会讲干？不会啦，对，真的牛奶嘞。后来我们才知道牛奶嘞的由来，竟然是大哥朋友的名字，他就是牛奶。不会认鱼，那要怎么钓鱼？接下来船长要传授我们独门的辨识诀窍。我一直觉得钓竿很复杂。来了，这个叫雀鲷，所谓的士官长。报告班长。真的哇！好酷溜哦，真的好。对啊，叫滑溜溜啊。来了。哎呦，炮弹！哎呦，这什么鱼？炮弹！哇，很大只哎！这个叫炮弹鱼，还有一个外号叫印第安人。他这边有画一个那个，是不是很像印第安人？有。哦，士官长。哎呦，又滑溜溜了。哇，这个就2只滑溜溜，很滑，真的很滑。就一抓它就会抖。可以吗？有，这该不会是
对，还有个很难听的语啊，什么鱼？那叫海懒觉，这个海胆叫是真的长得很像，就是细细长长的，头大。没有，我们都给它取名。你们自己取的啊？对，那是我们自己取的，就是它。海胆叫。对，哇，就是它。看来懒觉不论是在海上还是陆上，都同样让人兴奋。你会讲台语哦？很厉害，好不好？一点点。他们就说阿美族的人特别会讲台语，他说其他族的人不一定会讲。要讲到历史的部分了，最早被统治的就是阿美族，所以他们比较跟汉人在一起。大哥，你会讲你们的族语吗？会啊，会啊，我对，你会讲，因为我昨天有访到一些，他们已经不太会讲。对啊，我下一代就不太会讲了。我念小学的时候，学校禁止我们讲母语，你不能讲方言哦，这样子。在学校如果真的讲了会怎样？拉耳朵这样，拉你拉起来。直接被体罚。那时候你们会偷偷讲吗？像我跟我哥哥讲话，我一定用母语讲。哦那是民国初年的时候。没有那么早啦，大哥才60几50岁年而已。智商不足，请除职。那你有想要以前想往演艺圈发展吗？以前本来有一个机会，因为那时候我听我妈妈的话，我妈妈说不要往那个地方跑这样。当初我是让给张飞呢，不然是我呢。两个路上的小木头，我又来都大过又来，那个小便当放着一把那小饭刀。哦咿呀哦哎呀，嘹亮美妙的歌声，骑在牛背上唱歌的小牧童，对面传来的传声。小等一下。各位惊叹时，如果有捡到拖鞋，恳请送回来给盖瑞。讲因为他的一下船的时候，我的那个拖鞋立刻往后飘，很早，然后我就回头看，两只蓝白拖在那边。哦，我觉得他刚刚上岸的那一瞬间，那个肾上腺素有分泌的感觉。对，就是感觉要战斗，就要下来，然后我们很像那个划龙舟要抢旗，然后每个人就一个站位置，然后那个大哥在船上一直讲说好，等一下哦，然后下来了，下去，然后一下子要开始跑，很刺激，我只能说是非常刺激的行程。非常刺激啦！好了，那我们回去换个衣服，准备前往下一个行程。我们等一下往那边走，你就继续拍着后面。好，走吧。回去了。哦，好烫。据说部落的大家都爱唱歌，家家户户都有投币式点唱机。于是结束海上行程之后，我们立马来找找看。一定要投币，那不会唱不会认真。然后而且旁边还有2、3桌这样。我们亲门打后，别人家不要紧。太鲁阁大姐热情地开了个原住民分类的话题。我们原住民有分那种非常爱开玩笑的，然后有分那种完全不开玩笑的。完全不开玩笑都是可能都市回来的。有丽姐，我是她妹妹，我们是一起都是所以我们通常讲话不开玩笑。这2位的话，他们太正经了，影响哈。至于为什么会聊到这个，请看 VCR。为了那个时候那个什么小虎队那个什么。吴奇隆哦，吴奇隆他们被我们打败的呢。这个时候也没什么动力火车了。来，换唱了，快点。好，换我们唱，你不是要跟我尬歌？对啊，尬歌搞派他代表啊。对啊，他都不敢唱。饶舌歌。饶舌歌的定义是越来越广了。哦，贝贝，请我多说一点，想我就多说一点。唱紧弄破碗。看来边缘盖瑞的现象从哈哈台延伸到了原住民部落。传说300-400年前，太鲁阁族从南投县翻越中央山脉，沿着利乌溪山谷向东迁移至花莲。不止发展钓鱼活动，太鲁阁族更擅长狩猎与农务。我们在尤丽姐的带领下，来到了果园农家。崇德这一带啦，种水果都很甜。大哥，你有种一些什么那种？就是原住民才有的食材什么的，对啊，有那个路桥啊，还有一些苎麻是，要做衣服那种的，种拿来传承的啦。不啰嗦，大哥直接带我们走进果园，首先练习摘丝瓜，划过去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对。再是吃百香果，一种
土地的味道，闻闻姜黄，它是中药店的味道。吃吃路桥，我觉得它吃起来也有点像洋葱哎。嗑咖啡果实，它其实就是西汁啊。大哥已经到另外一个项目了。大哥，等等我们。看来走中奖最佳外景主持人是拿不到的。体验采麻，我觉得越拉反而越结实的感觉。但不止种植蔬果，大哥还有一项超强的技能。我是猎人，你是猎人，我是猎人。这些都是我的陷阱。哇，陷阱地。像这个抓山羊、山猪，其实看起来很简单哎，所以真的用这个抓过很多。但为了避免让任何动物因为本节目受伤，所以就在这个时候，你等下就是你要演一只山枪，你要这样，对，啊，你演猴子，你演像猴子，真是善良的同事。好，3、2、1，来，哎，有出现一只猴子，有一只猴子，它靠近了，哎，靠近，进不去，紧张，哦，抓到了！哎，我觉得刚真的不能用我的脚，哎，真的，它超快的哎，不是用我的脚哎。而为了安抚小猴瑞瑞受惊的心灵，大哥喂食起了他的招牌水果火龙果。我牙它会不会变色？天哪，这是猎刀，这是最小型的，就是专门剥皮的。哦，所以你随身会携带大一点的话就是杀脖子的，然后再厚一点的话是干骨头的。这是我这里的火龙果，也很漂亮哎。我们试试看。我老家也有种火龙果，试看看这个味道。很甜呢，好吃哎，很甜呢，可是很好吃哎，很甜呢。它当时很错，它是一体成型的，但很少看到拿猎刀切水果。火龙果吃起来有点羊肉的味道。我想应该不是只有羊肉的味道，土味、木味、瓜味、是百味、姜味、麻味，很甜呢。你们瞧，猎人驯服动物就是那么简单。这个月初我都去报名，要去当母语老师。昨天那个县政府说我被录取了。你好吗？不要说，不要说，但是语气要拿捏的好。不要说，那个就是挑衅的意思。你以为你很有力量？那我可以就是看到说，别说，那个可以，那个可以。Buggy，摩吼啊，斯巴来啊，好，麻烦那我们不来。每年夏天，花莲都会举办原住民联合丰年祭，千人起舞的画面体现花莲6大族群的文化之美。我们到访花莲的时间刚好是联合丰年祭举办前夕，虽然没有办法直接参与到花莲的年度盛会，不过太鲁阁族的几位姐妹依然热情地为我们表演一段大会舞，填补我们心中的期待。这个舞蹈的动作就有好几组的舞步啊，哪一组特别会跳厉害？一定是阿美特别厉害。阿美族每一个族有一些特色嘛，然后太鲁阁族听说比较凶悍一点点，是真的吗？应该讲说太鲁阁族比较有个性。太鲁阁族的女性朋友们在找男伴的时候，会想要只找太鲁阁族的吗？我之前最早以前是会这样，对，希望就是现在血统纯正这样子，就是因为时代嘛。那各位的限制是什么族？我们的都是我们的。你们就是这样，你们特别，都是缘分啊，这是缘分啊。在原住民这么多种族的男生里面，你们觉得哪一族的男生最吸引你？应该是阿美族。为什么？阿美族长得高又帅，你没有看他们的轮廓，有点像外国人，比较新。之前也有认识阿美族，他差一点，真的，这还是太鲁阁，结果他没有可能。可是你的脸也蛮像原住民的。你猜我是什么族？你猜我是什么族？哎呦，刚刚讲阿美族又高又帅哦，谢谢呢。他的意思是说他比较帅。洪少卿，请停止你的渣男行为。
据说今年的大会舞更是历届以来最难的一次。既然来了，当然要一起学一下大会舞。我们还是好好访问好了。你们现在会去海边看帅哥吗？都是看辣妹。哦，你们也看辣妹？他们穿的都是很比基尼，他的那个也不是胸罩，就是这么两个这样子，比基尼了，就全部都，而且去买早餐就是这样子，很养眼，很稀奇，对我们来讲很稀奇。你是不喜欢？有小孩子嘛，大人是喜欢看的，尤其是我们的先生。会为了看那个，然后去多买3次早餐吗？不敢出来的会去那边等。直接内用。对，他知道说这个时候应该对。平常都是买一买就回去了。知道有那个内用。先早上就在那边顾一他。看来不管是什么民族，男人全都一个样。这个是公主。这是我们今天下午包的那个竹筒饭。好。然后现在好像把竹筒饭敲开，好像是一个释放压力的时候。很羞哎！这样就可以。鼓励，掌声鼓励，可以了。我可以拿这个当筷子吗？对，你好聪明哦，就是这样。很赞呢，物尽其用。这感觉配肉很好吃哎。我感觉它真的很好吃。这饭真的很好吃哎，我很喜欢哎。老板，这个是我可能是我下午绑到很畸形的。我觉得我会毁掉香蕉饭，为什么做起来长这样？那我整个做反了。对，所以不好看。而且现在做的时候就挺好奇什么味道哎。怎么样？它跟竹筒饭有一个异曲同工之妙，只是它的香蕉香气很重，就它不需要加任何的酱料，就是有那个竹筒饭跟那个。这个我也蛮喜欢的哎，你看像我沾一点砂糖，有没有？加一点砂糖。然后你能直接吃吗？蛮好吃的。时光荏苒，尤里姐和她的学生君汉同学带领我们一日走访德吉利部落，在欢愉的烤肉氛围下，准备画下句点。那感谢尤丽姐今天的整天的照顾。猫蛙，我已经忘记了。马后歪，巴来，马后蛙spotlight，尤里，马后歪spotlight，真的没有你带我们，真的比较少。我们踏到太鲁阁部落，尤其是太鲁阁部落比较，你说比较保守嘛。对我们两个今天体验整体啊，做的所有东西下来，你会给我们几分？我觉得你们很棒哎，真的吗？你们敢出海就是，因为我在地人，我都不敢出海的人。我真的觉得原住民的老人家是非常聪明的，因为我们太鲁阁族有织布这一块，我那时候去学的时候，它是有一个表，就是说什么上什么下，但是以前的老人家没有那个表，所有的文字、所有的记忆都存在头脑，这也是说让我们的文化会变成一个断层。上个月吧，我们林家的最大的家长他就去世了，最后一个那个纹面的，你现在要再找纹面已经找不到。太鲁阁赛德克还有太阳，其实他是一个成年礼，我们现在没有成年礼，是因为谁要纹面，我就问你，我就问，人家都要纹在手上，然后纹一些莫名其妙。你在暗指我们吗？你攻击到人了，那边也有哦，那边也有。这个有点意义啊。没有啦，我从小在部落生活之后，又到北部，没有办法磨灭的，就是说一些人对于原住民的一些错误的观念。虽然说现在的那个现象越来越少，但是还是会有说原住民爱喝酒，爱怎样，然后就觉得说他就是不是很 OK 的。我们可能不会啊。
下班了，我们喝酒，就这样而已，没有比那些老板在酒店追酒的还好。现在世代已经不一样了，很多原住民不喝酒、不抽烟、不吃槟榔。我还是要帮我们原住民讲一句话，就是其实原住民真的很单纯，他就是因为太单纯，所以很害怕别人会来伤害他。所以为什么平地人很难走进原住民的社会？因为他们以前吃过苦头。对，原住民比较自由，但不随便。感谢尤丽姐今天整天的招待。对，谢谢。肉已经好了，我们赶快趁热吃吧。趁热吃吧。结论：跟着德吉利部落的村民过了一天，让我们更加了解了太鲁阁族的文化与生活，独特的幽默感、开朗的个性，还有先人的智慧。虽然这是一趟从凌晨3点半到晚上8点半的爆肝行程，我们出海、摘水果、踩陷阱、唱歌、学舞，但这一切都在吃下竹筒香蕉饭的那一刻获得救赎。来到部落，不论年龄，不管性别，不分族群，大家就像是几年没见的朋友玩在一起，这就是最真、最单纯的样子。牛来了！想看哈哈台团队工作时不为人知的迷之内容，或者是幕后花絮吗？或是特别收录不曾公开的受访者影片呢？来看阿嬷的秘密花园。我在收音。干你啊！更多的内容，请点击影片下方的加入按钮，一同成为哈棒棒的行列。太。